这节课呢，我们来看一下点到直线的距离公式。在我们的教材里边呢，点到直线的距离公式是直接给出的，它没有进行推导，所以呢，我们只要直接记住公式，会应用就可以了。好，有这样一个点到这样一条直线，这条直线呢，记住必须得是一般式表示的直线。一个点到一般式表示的直线，它的距离就等于根号下 a 方加 b 方，然后呢，这对坐标带到直线方程当中，分子就是 ax0 加 by0 加 c 的绝对值。这个是点到直线的距离公式啊，我们知道了就可以。好，特别的，当直线 x 等于 m， 那很显然这是平行于 x 轴、平行于 y 轴的一条直线，垂直于 x 轴 ，x 等于 m。如果有一点 P， 它是 x0 y0， 那么它到这条直线的距离啊，落实到 x 轴上，这个点的横坐标就是 m， 这就是 x0。点 P 到这条直线的距离就是竖轴上 x 轴上两点间的距离，用右边点的坐标减去左边点的坐标就可以了，或者呢随便啊这两个坐标相减加个绝对值也 OK。还有呢特殊的情况 y 等于 n， 比如说是这样一条直线，这个就是 y 等于 n， 它是平行于 x 轴的一条直线，那么点 P 到它的距离啊就是这个线段。它的纵坐标是 n 啊，对应在 y 轴的这个位置，它的纵坐标 y0 对应在这儿，所以点 P 到它的距离，这个线段的长就是 y 轴上这两个点之间的距离，那么就是上边点的坐标减去下边点的坐标 y0 减 n， 可以不加绝对值啊。如果呢随便这两个点的坐标谁减谁都行，那你就加一个绝对值。这就是这两点间的距离，也就是点 P 到这条直线的距离。好，这是特殊的情况。下面我们看一道题，这道题非常的经典。这道题呀，非常的经典，我们一定要掌握这种类型。有一个点0到-1到这样一条直线，老师说过，凡是直线里边含有字母了，那么不论题中说没说它横过定点，我们都要主动的看这条直线是不是过定点了。那很显然呢，可以取不同的值，它代表无数条直线，这是直线系方程。让 k 不起作用，也就是让 x 加1等于0。k 取任何实数乘以0就是0，相应的 y 值是等于0的，所以这些条直线一定横过-1到0这个点啊。那么我们画一下啊，这是-1到0，这个点呢是0到-1，它在这儿0到-1。我要经过直线是一定经过-1到0的。我要求的是这个点到经过这样一个点的那条直线的距离的最大值。那么最大值啊，什么情况下它到它的距离才最大呢？一定是先把这两个点连上，然后过-1到0，做垂直于这个小线段的这条线，这条线啊，那么点0到-1到它的距离，这个的它就是最大的。如果你觉得它不是最大的，那我们可以实践一下啊。我经过-1到0，我又做了一条直线，0到-1到它的距离，你看这个的我们把它叫的撇。显然在这个直角三角形当中，它是直角边的面貌出现的，而原来的这个的是斜边。我经过-1到0又做了一条直线，0到-1到它的距离我们叫的2撇，那它还是小于把它两个点连上的这段距离的。在这个直角三角形当中，原来的这个的依然是斜边，而这个的2撇它是直角边。
也就是如果有这样一个定点，经过它有无数条直线，还有一个已知点，那么已知点到经过这个定点的那条直线的距离要想最大，一定是先把它们俩连上，然后做垂直于这个小线段的这条直线，这个点到这条直线的距离一定是最大的。不然的话，你看到这样一条直线的距离，它就小于它。随便又做了一条直线，到这条直线的距离也是小于它，只有它是最大的。好，既然我们掌握了这个，那这道题看一看怎么做吧。我们要求的是什么？求的是这个点到这条直线的距离的最大值。最大值是谁呀？就是这两个点之间的距离呀，就是把这两个点连上啊。所以这两个点之间的距离，这是一个单位，这是一个单位，显然呢，它就是根号2。所以这道题呢，我们就选 B， 它的距离的最大值就是根号2。接下来我们再看一道题，我们看下一道题。下一道题呢，直线 L， 你看 L 这条直线里边又含有字母，说明它是直线系方程。很显然，它呢又横过定点。我要把横过的定点找到 ，mx 加上 x 减 y 减 3m 减2等于0。m 的项整理到一块儿，其他的项整理到一块儿。把 m 提出来，这项剩个 x， 这项剩个3，加上 x 减 y 减2等于0。让 m 不起作用 ，x 减3等于0。任何实数乘以0是0，加上它等于0，说明 x 减 y 减2也等于0。于是我们就得到 x 是等于3的，带到这里来，把 y 移过去 ，y 就等于1。所以直线横过定点3逗1。有一个点 P 到这条直线的距离的最大值和刚才是一类的。这个点到这条直线的距离的最大值一定是那个点和横过的这个点连线，横过的这个点是3逗1，点 P 呢，它是-1逗-1。经过这个点有无数条直线要想点 P 到经过这个定点的直线的距离最大，一定就是它们俩之间的距离。把它们俩连上，做这条直线，这个距离是最大的。所以呢，它的距离就等于3减-1 3加1的平方，加上1减-1 1加1的平方，它等于4，这是16，加上2，这是4，20 4 5 2倍的根号5，所以距离的最大值是2倍根号5和刚才是一类的。我们再看一道题。下一个题呢，有变化了，不再求距离的最大值，而是求直线的方程。好，我们一起看一下，已知点 A 和点 B， 直线 L 经过这个点，并且点 A 和点 B 到直线 L 的距离是相等的。让我们求直线 L 的方程。这道题我们要做图首先建立直角坐标系，点 A 的坐标是-1逗2，这是点 A -1逗2，点 B 的坐标是1逗4 2 3 4，
点 B 的坐标是1逗4。有一条直线 L 经过-2逗-3，这是-2、-1、-2、-3，这是点 M -2逗-3。直线 L 经过点 M， 满足点 A 到这条直线的距离和点 B 到这条直线的距离相等。我们先考虑特殊的，比如说我经过点 M， 斜率不存在，我做这样一条直线 x 等于-2，显然 A 到 x 等于-2和 B 到 x 等于-2，它距离是不相等的，斜率不存在的这种情况不可以。那么经过点 M 做平行于 x 轴的直线，斜率是0，也就是 y 等于-3，做这一条直线，点 A 和点 B 到它的距离显然也是不相等的。所以呢，这两个特殊的情况我们就排除掉了。接下来呢，就是斜率存在的。那么怎么做到这两个点到那条直线的距离相等呢？情况之一，我就把 AB 连上，并把它延长，这是 AB 所在的直线。然后我经过点 M， 做 AB 所在直线的平行线。这两条直线是平行的，点 A 到这条线的距离和点 B 到这条线的距离，其实就是夹在两条平行线间的线段。夹在两条平行线间的距离，所以就能够相等。那么这个时候呢，我要先，因为我要求这条直线的方程嘛，经过的点有了，你还跟 AB 平行，所以我要找它的斜率，它的斜率和 AB 的斜率是相等的。我要求 AB 这条直线的斜率，当然纵坐标之差除以横坐标之差1减负1， 1加1，2/2，它是1，它的斜率就等于1，因为它俩平行。此时此刻呢，这条直线的方程我们就写出来了。y 减负3 y 加3等于1倍的 k 倍的 x 减负2 x 加2，x 减 y 减1等于0，这条直线我们就写出来。这是跟它平行的时候我们得到的。那么一定是平行吗？当然不一定不一定。那什么情况下还能够做到点 A 和点 B 到这条直线距离相等呢？我就求 AB 的终点AB 的终点，两个端点的和-1加1 0除以2，所以终点的横坐标是0。你看，终点的纵坐标是两个端点的纵坐标相加，2加4是6除以2是3。显然呢 ，AB 的终点，它的坐标非常容易的就求出来，它是0逗3，就是跟 y 轴相交的这个点。那么经过点 M 的直线连接它的终点，我用 M 来表示。经过点 M 的直线就用 N 来表示。经过点 M 的直线如果它和也经过 N， 我把它们俩一连接 AB 的终点 N 和点 M， 我得到的一条直线，它把 AB 分作直线的两侧。那么点 B 到这条直线的距离和点 A 到这条直线的距离一定是相等的。为啥？因为 M 是 AB 的终点，这段线段等于这段线段，这是对顶角，这是直角三角形。我们从三角形全等的角度就知道这两个距离是相等的。所以呢，当我们剖析完了之后，第二种情形经过点 M， 而且还经过 AB 的终点的这条直线，就做到了点 A 和点 B 到它的距离相等。那么两个点都知道了，此时此刻这个直线 L 我们就求出来了。
y 减等于 x 减，把谁看成 x1 y1 呢？随便，我可以把它看成 x1 y1，把点 M 的坐标看成 x2 y2，你愿意减 y1 减 y2 都行。比如说我要减 y1，减3，立刻对齐也减3，前边的位置给 y2 留着 ，y2 是-3。你都减 y1 了，那么 x 一定要减 x1，立刻对齐也减 x1，前面的位置给 x2 留着，这是-2。所以呢，就是-6分之 y 减3等于-2分之 x，负号我们就不要了，两边乘以6，y 减3就等于3x，所以要求出来的直线方程 3x 减 y 加3等于0。综上两种情况（括号1和括号2）。满足条件的直线方程，我就求出两条，一个是 x 减 y 减1等于0，一个是3x 减 y 加3等于0。这个就是点到直线的距离相等。好，我们再看一道题。刚才的那道题呢，我们是借用平行或者是取中点，直接就把直线方程写出来了。我们并没有用到点到直线的距离公式。那我们再看一看这道题和刚才那个题有什么一样和不一样的地方呢？这回我们可以换一个写法去做。这道题呢，它是直线 L 经过点 P -1到2和点 A 点 B 距离相等，求直线 L 的方程和刚才的那个题是基本上是一样的，我们换一个方法去做。点 P 的坐标是-1到2 1 2，这个是点 P 的坐标-1到2，点 A 的坐标是2到3 1 2，这是3，点 A 2到3。有的时候呢，我就画一下示意图，搞清楚点和线之间的关系就够了。有的时候呢，我要精准一点画图-1、-2、-3、-4、1、2、3、4、5。这个是点 B， 它的坐标是-4到5。好，这样的3个点。我要求的直线 L 呢，它是经过点 P 的，还像刚才一样，我要先分析特殊的直线，把特殊的情况排除掉之后，那我不就可以随便做了吗？首先，经过点 P 做垂直于 x 轴的直线，倾斜角是90度，斜率不存在。那么此时点 A 到这条直线的距离，这是2个单位，外加1个，3个单位。点 B 到这条直线的距离，我们看这也是3个单位，因为它横坐标是-4嘛，这条直线是 x 等于-1。3个单位，3个单位做到了，满足了点 A 到这条直线和点 B 到这条直线的距离相等。所以，当斜率不存在的时候，斜率不存在时，这条直线是 x 等于-1，它做到了点 A 和点 B 到它的距离相等，所以这条直线是我们要求的一条。那接下来呢，我再考虑经过它斜率为0，做一条平行于 x 轴的直线，也就是 y 等于2。显然 A 和 B 到 y 等于2的这条直线距离是不相等的。那么接下来我们就考虑斜率存在的。我把刚才的这条线擦掉线太多了就有点乱。好，接下来呢，斜率就存在了，所以呢，我就把这条直线
斜率存在，斜率为 k， 我把这条直线的方程写出来。这条直线呢，用点写是 y 减2等于 k 倍的 x 减负1 x 加1，把它写成一般式 kx 减 y 加 k 加2等于0，我写成了 ax 加 by 加 c 等于0的形，这是一般式。那么根据题中所说，点 A 到这条直线的距离，我要表达它叫的1；点 B 到这条直线的距离，我要表达它是的2。所以呢，这两个距离得相等。那么的1，它是点 A 2逗3到 kx 减 y 加 k 加2等于0的距离为的1，所以的1就等于根号下我要尝试用点到直线的距离公式，根号下 a 方加 b 方，也就是 k 方加1。上边呢是把 x 等于2y等于3带到这里边来 ，2k 减3加 k 加2。同样呢，点 B 它的坐标是-4逗5，它也是到这条直线的距离，我们把它叫的2。那么的2就等于根号下依然是 a 方加 b 方 k 方加1，分母是一样的。把这对坐标带到这里来，它是-4k， y 是5减5加 k 加2，的1等于的2，说明后边的这两个式子是相等的，分母相同，所以只需分子 3k 减1的绝对值等于，这是-3k 减3，3k 加3的绝对值。所以呢，我们就得到 3k 减1要么就等于 3k 加3，或者是 3k 减1等于-3k 减3。要么它们俩相等，要么它们俩是一对互为相反数。它们俩一约，1是-1是不能够等于3的，这种情况不存在，舍掉。把它移过来 ，6k 等于移过去，这是-2，所以 k 等于-1/3，斜率我们就找到了。那么此时此刻做到了点 A 和点 B 到这条直线的距离相等，这条直线的斜率一定是-1/3。把斜率带到这里来，我们就能够求出直线 L。所以 L 的方程为 y 减2等于 k， 是-1/3倍的 x 加1。3y 减6等于-x 减1，所以 L 的方程是 x 加 3y 移过来减5等于0，我们又求出来一条它也是符合条件的 x 加 3y 减5等于0，还有 x 等于-1也是符合条件的。那么符合条件的直线我就求出来两条，这样的两条直线。那你像这道题呢，我就没有把 AB 连上做 AB 的平行线，而是呢斜率存在，我就把这条直线表达出来，就根据点到直线的距离，点到直线的距离分别求出距离，距离相等，求出相应的斜率的值，就可以写出直线的方程所以呢，当你对这个题熟悉了以后那你做的方式就很多，方法就很多。好，接下来呢，我们再往下看，我们就要继续学习一点两条平行线间的距离公式。我们这节课呢，学习了点到直线的距离公式应用点到直线的距离公式，我们做了一些相关的题。
熟悉了一下公式。接下来呢，我们要应用点到直线的距离，把两条平行线间的距离公式推导出来。好，看黑板啊，两条平行线啊，一条是 L1，它是 ax 加 by 加 c1等于0。一条直线 L2，它是 ax 加 by 加上 c2等于0。我要求两条平行线间的距离，就是和两条平行线都垂直，夹在两条平行线间的这个垂线段。那么我设其中 L1 直线上任意的一个点，这点 P 它的坐标是 x0 y0。点 P 是 L1 直线上任意的一个点，坐标是 x0 y0。我根据点到直线的距离公式求出点 P 到 L2 直线的距离。设 Px0 y0 为 L1 直线上任意点，则Px0 y0 到 L2， 也就是 ax 加 by 加 c2等于0的距离为嘚，则嘚就等于根号下 a 方加 b 方。这对坐标带到这里边来 ax0 加上 by0 加上 c2。好，点 P 呢，它有特征，它是落在直线 L1 上的点，所以呢，点 P 的坐标就满足 L1 直线的方程。那么 ax0 加上 by0 加上 c1就等于0。因为点 P 是 L1 直线上的点，它的坐标就满足 L1 的方程，所以我们就得到 ax0 加上 by0 它是等于负的 c1的，我就把它带到这里来，于是它就等于根号下 a 方加 b 方负 c1加 c2， 把 c2 写在前边， c2 减 c1的绝对值。所以我们就得到了两条平行线间的距离但是你要注意，这两条互相平行的直线 x 对应的系数相等， y 对应的系数是相等的，前边 x 和 y 它们对应的系数是一模一样的只有这个 c1 和 c2 不一样，所以两条平行线间的距离我们才可以用根号下 a 方加 b 方，然后c1减 c2的绝对值。那么有的同学说，老师，对应系数成比例，它不也是平行的吗？比如说 x 加 y 减1等于0，和 2x 加上 2y 减3等于0，这不也是互相平行的两条直线吗？对应系数1比2， 1比2，对应系数相等，后边呢它是不相等的。这个时候我要求两条平行线间的距离怎么办？要么呢你就把它变成 x 加 y 减去3/2等于0的样子，要么呢你就把它变成 2x 加 2y 减2等于0的样子。也就是我要求两条平行线间的距离，就必须得做到两条平行线它们 x 和 y 的对应系数一定是相等的，才可以应用这个公式。好，我们看一下下面的这个题。下面的这个题这是已知直线上 x 加10y 减3等于0和 6x 加 my 加14等于0，它们俩是平行的。既然是平行的，那么对应系数的比值应该相等，也就是 x 的系数6比3，它就等于 y 的系数 m 比4。
显然呢，6比3这是2，所以 m 的值就等于8。那么这条直线呢，它就变成了 6x 加上 8y 加14等于0。两条直线是平行的，可是我要求它们之间的距离呢，就必须做到对应的系数相等，所以我要继续变一下，变成两边都除以2，3x 加 4y 加7等于0。你看 3x 加 4y，3x 加 4y， 现在它们是一样的。这个时候我要求它们之间的距离就等于根号下 a 都是3 b 都是4，根号下 a 方加 b 方，3的平方加4的平方，然后它是西1负3减西2减7，西2减西1也可以的，7减负3，7加3也是可以的，因为我有绝对值。下边呢是3、3的9， 16、25，开出来是5，上边是10，所以两条平行线间的距离我们求出来，它是等于2的。好，这节课呢，我主要给大家讲了点到直线的距离公式啊，以及两条平行线间的距离。两条平行线间的距离公式是借用点到直线的距离公式推导出来的。那么下一节课呢，我要给大家讲下一个知识点啊，下一个类型题，也就是直线和坐标轴围成的三角形的面积问题啊，面积的最大值、最小值的问题。我们下节课再继续讲。